世界万项台，拢伫台湾新眼界，欢迎收看今日节目，我是赵博明阿拓。观众朋友，欧洲发生大代志，昨昏罗西亚宣布承认乌克兰东边2个地区独立，而且甲军队驶过边境，讲是维持盟友安全的部队。咱阁看到美国白宫一天来改口讲，本正讲罗西亚军事行动无算侵略，尾手拜登总统用入侵谴责罗西亚。这个时阵，世界各国对罗西亚发动经济制裁，咱台湾嘛有反应。蔡英文总统召集国安会议，针对乌克兰危机发表指示。随望代志发生伫欧洲，甲咱游园有交叉咯，遮个大代志，咱做伙来探讨。小介现场来宾邀请台北海洋科技大学通信教育中心吴建中教授。主持人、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邀请台湾经济研究院高金山研究员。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平安，大家安安。邀请北医大通识教育中心张国成教授。主持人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好，观众朋友，咱来看，蔡英文总统今仔日早起召集国安会议，发表4个指示。谴责罗西亚呼吁和平理性，而且要加强台海的警备，确保国家安全，嘛要加强防备认知作战，维持经济稳定。蔡英文总统是咧反映罗西亚甲乌克兰的危机。咱即摆看到布丁已经得到罗西亚国会的授权，会使境外来烧战。伊阁讲，乌克兰乌东是罗西亚袂当挂离的一部分，总是伊阁承认乌东2个共和国独立，阁派军队讲是维持和平哦。咱看到美国总统拜登讲，这是罗西亚侵略乌克兰的开始。即摆英国、美国、德国、法国、欧盟、日本拢制裁罗西亚。乌克兰总统讲领土绝对无退让，要动员有备军人，嘛考虑要甲罗西亚来断交。当这时，咱即马看到中国对乌克兰这个问题以及乌东的独立，一直是咧滴滴嘟嘟，无愿意回答。咱知影对因来讲吼，承认别人独立是足敏感，总是若是无承认，搁得失罗西亚，这个问题，咱今仔日拢要来探讨。大兴乌克兰甲罗西亚危机的报道，咱同齐来看。这座电厂捣毁了，一直请乌烟，以及伫咧乌克兰政府控制前线城市夏斯基亚，离分裂势力控制卢甘斯克差不多25公里。基辅当局讲，夏斯基亚已经互炮火攻击几多天，一个领导机关的边境检查站互炮火射掉关起。Наразі відбувається горіння трансформатору з подальшим виводом палива. Є загроза горінню сусіднього трансформатора. Рятувальники не можуть приступити до гасіння пожежі, так як немає режиму тиші. 即间俄罗斯总统普京得到上议院联邦委员会投票通过，会让伫咧俄罗斯的境外动用武力，就让看到战车行经过顿内刺客的大岔路。美国总统拜登也随宣布进一步制裁俄罗斯2间金融机构，也第一遍讲俄罗斯的军事部署是入侵。This is the beginning of a Russian invasion of Ukraine. We're implementing full blocking sanctions on 2 large Russian financial institutions, VEB and their military bank. That means we've cut off Russia's government from Western financing. It can no longer raise money from the West and cannot trade in its new debt on our markets or European markets either. 俄罗斯的重要人士也个因出来人也会受到制裁，因为俄罗斯是天然气大国，应用美国的制裁，可能以减少供应或者是切断供应来报复。拜登强调，正密切监控能源供应。第即天，德国也宣布停止审查天然气管线北溪2号，乌克兰表示欢迎。北溪2号管线有驶经过乌克兰，经由波罗的海，将俄罗斯的天然气输送到德国。德国伫咧过去因为天然气的需求态度较温和，这回制裁手段是较强硬。公司新闻吴文玲编辑。互咱看到即摆发展，大兴来请教吴老师，即摆罗西亚承认2个共和国独立，这个危机感是进入一个全新的抗战。是，咱看到吼，咱过去的节目嘛有讲过，若是讲即场的战争，也是讲即场的入侵吼，就是限制伫乌东即个地区。是啊。
若是即个情形的时阵，安尼表示即场的迄款危机吼，抑阁是会当控制的迄款部分。但是若是讲伊若是跳脱即个乌东即个地区的时阵，安尼代表危机就有可能会扩大。所以咱看到咱蔡总统吼，嘛有四大指示，尤其是对即场的战争，也是即场危機，到底是要安怎行落去？我相信国际拢有足侪迄款看法。但是咱看到吼，即摆美国已經展現出伊的態度，就是絕對無妥協的部分。但是咱看到吼，即普丁吼，真正是即6月掛彩加好心嘛吼，講要即派維和部隊要入去烏克蘭即個頓巴斯地區來做即款承認即兩個國家獨立的部分，這就是在找麻煩的時陣。所以咱看到講，當然即個時陣，普丁已經先出招啊，國際社會要安怎來出牌？這當然是上重要的部分，所以咱看到歐洲各國攏其實非常的明確，因的態度要安怎做。但是即擺上晦氣的，就是中國，咱看到吼，啊，咱看到CG頂頭，即中國的態度吼，咱國際社會攏在問，到底你是要甲美國、歐洲徛做伙，還是你要消停即羅西亞即個國家？所以咱看到講，其實吼，伫奧運期間，其實中國甲羅西亞有簽一個聯合聲明，啊，迄個羅西亞嘛有支持中國吼，伊上重要利益。但是上重要就是講，中國伫中國聯合聲明內底有講到吼，伊反對吼即北約即擴張的部分。所以你看到講，其實即羅西亞其實互中國足大面子，尤其是吼當北京奧運結束了。即普丁較出這張牌，等於個互習近平一個足大的面子。但是咱即擺在看就講，當然，即習近平到底是要消停即羅西亞，還是要消停即美國，還是歐洲的即部分？其實中國嘅家己嘅利益是足重要的部分。為什麼？其實中國伫烏克蘭這個所在有足濟經濟利益，有投資啊，上重要。咱台灣吼是看了上界獨難的，就是頭一個。過去迄啲因個航空母艦吼，即個因個迄款航空母艦，其實瓦良格號就是烏克蘭迄個時陣交互即中國嘅部分。所以咱看到講，其實中國甲烏克蘭嘅關係其實是真好，尤其是中國想要透過烏克蘭進入歐洲，但是真個時陣，歐洲甲烏克蘭是徛做伙。但是咱看到羅西亞嘛，希望中國會當來消停伊的這個部分，所以國際攏在看頭一個，到底中國會承認這羅西亞伊承認在烏克蘭內底這兩個自治州吼變做一個國家的這個承諾，到底中國會對去無？還是講繼續安尼就含含糊糊，你想要甲拖過去的部分？所以咱看到講，其實對比來講，你看咱台灣，咱蔡總統足明確指示，就是譴責即侵略的這種行為。但是對於中國來講，伊即擺無法度去講這個話，所以你看到講也存存求求，無法度去講足明顯的部分。所以伊個想要佇即種來會當得到伊的利益。但是我相信吼，隨即國際社會伊安尼繼續行落去的時陣，伊要擱去閃是較困難的部分。是。中國甲羅西亞互相的利用吼，總是有緣是有矛盾。咱來請教張教授，美國吼一天來反口徑，本正是講無算侵略，啊連美國講這是侵略來甲譴責，這內底有啥物美感？因為吼，迄個問題已經講實在足久啊，吼，至少你為2014年開始吼，這個所在就一直有問題。這重點是安怎咧？就是這個。烏克蘭吼，這個國家吼本身內部吼有一部分人吼是對 Russia 是較友善，吼想要轉去 Russia， 因為伫蘇聯的時代吼，這個烏克蘭是蘇聯的一部分，所以咧足濟這個 Russia 的人吼，互蘇聯政府搬到烏克蘭。吼，即擺烏克蘭獨立以後吼，迄個人吼留到遐吼，感覺伊個語言嘛受到威脅，吼伊過去生活的這個特權吼嘛有受到影響。所以咧，伊就感覺伫即個烏克蘭國家吼，比伫羅西亞國家較歹。所以這種分離，這種對中央政府、烏克蘭的中央政府不滿的這種心態吼，其實是足久啊。
哦，这个就是即马哦，这个罗西亚吼爱利用这种不满甲分离吼，哦去利用吼去影响吼去侵略这个乌克兰，这是上重要的原因，就是因内部有人会当甲罗西亚配合。哦，这个为什么安尼咧？因为较早的时阵这美国为什么较早讲这毋是侵略？因为较早罗西亚这就是讲我来只是一部分的部队来保护、来维护这个咱乌克兰甲罗西亚这个边方的边的这个和平。伊无讲真正去拍这个乌克兰的这个本土。这个首都，虽然伊军队已经足济伫遐，但是伊无去拍。但是咧，即马可能是美国已经得到进步，就是罗西亚的目标不只是就是乌克兰东部遐遮尔啊所在，伊可能这个有攻击规个乌克兰的这种的可能性。所以咧，美国的态度就有这个有改变。所以咱政府即马嘛开始讲，这个罗西亚是这个侵略这应该是得到美国的进步就是这个罗西亚的这种心态甲未来的行动可能甲即马拄开始会无共。是因为呢这个罗西亚本来伊就是爱操作，就是乌克兰内战，就是乌克兰一个国家内部发生内战，一部分人爱独立。结果甲乌克兰的地方政府冲突，结果咧，罗西亚就出来维持和平。所以咧，伊就是我是来维持和平，我毋是爱规个把乌克兰并吞。所以伊袂当讲我是侵略，这是本来罗西亚伊咧操作啦。而且一个国家假使发生内战你讲我外国要去影响要去干涉讲实在嘛无遐简单啦，尤其是美国，因为美国已经伫越南战争较久结果尾啊，结果毋是最好的，所以美国伊即马假使其他国家发生内战伊要去参加美国的国会、民间这个媒体对这政府可能有足侪的意见，是伊无讲清清菜菜就去参加其他国家的内战，所以这就是罗西亚嘅利用，所以罗西亚就先甲乌克兰用甲内战的局势，然后伊就去参加。然后这个美国咧，因为过去加上伊个法律、伊个国会的影响，伊个速度无可能比罗西亚较紧嘛。是，这罗西亚就会当摕到伊个这利益，这是本来伊个这罗西亚总统普京的伊个想法啦。是，但是即马伊可能就是伊个这个巴肚较大啦，伊感觉讲这点啊无够，伊可能有其他的这个拍算，所以美国就爱甲经过，不管如何你袂当继续。你袂当继续，而且咧，即马爱不采取这个和平的方式，去解决这方面的问题。罗西亚即马理由足侪啊，咱台湾媒体较少报道，但是伊昨昏伫因的国会伊甲全世界，伊甲罗西亚人民讲，这个讲，这是问题是出伫乌克兰的政府乌克兰的政府用这种足侪手段压迫迄边的这个乌克兰东部迄个人。讲罗西亚裔的人，这个压迫啦，这个甲伊杀啦，甲伊掠啦，所以伊人生活是足痛苦的，所以逐工拢在内战，这个内战已经威胁到咱罗西亚，所以我去派兵去维持和平啦。伊这理由讲实在，咱听当然感觉讲足好，一直讲争笑啦，但是在地是毋是100%的人拢感觉伊咧话袂讲无一定。所以这种的在地的情势讲实在是足复杂啦。是，就是是毋是我100%就是罗西亚完全无理由，嘛无一定。所以美国当然伊就注意到这点，所以大家看到美国的态度，伊即马就是无讲要派兵嘛，伊就是这个爱用外交的方式、经济的方式，所以咱政府就甲配合。其实我个人是判断，就是这个所在毋是一工两工会当解决的啦。因为伊实在已经足久啊，然后罗西亚即马已经出兵啊，假使你美国还是欧洲无派兵去伊无可能讲无啥物。这个结果伊就退兵嘛，伊无可能，所以伊即马就讲，迄两个所在已经宣布独立，宣布独立，罗西亚就甲承认，伊这种说法以前伊伫其他国家嘛有用过啦，伊就吧无法度，所以这个未来是安怎改变咱爱观察，但是基本上美国甲罗西亚大战这种可能性应该是真低啦。是好。
郭老师，今仔日美国前总统 Trump 讲，布丁吼承认两个国家独立，这招吼真天才啦，你安怎看？第一吼，Trump 应该是要摕一寡媒体的这影响啦，因为伊想要国选后一届啦。得强声量对对。是。啊 ，Trump 伊迄时在位的时阵，伊迄时曾经有讲过，讲美国上大的敌人是中国，毋是迄个罗西亚，对不对？所以咱安尼甲推想起来来讲，川普个人吼对普丁的印象来看的话，伊对伊的看起来较好啦，伊对普丁的印象较好。但是拜登对普丁对迄个罗西亚是从来都不信任啦，从来不信任。所以原来讲起来讲，川普感觉讲伊这招就先扶持两个假政权嘛。先扶持这乌东这两个假政权，假政权这本来就是迄个罗西亚你家饲的嘛，这叛军乌克兰这叛军本来就罗西亚你家饲的，所以伊家己辅助讲独立的共和国，所以两个独立共和国，伊普丁其实应该心内就早就已经暗算好啊，因为这招伊伫2014年的克里米亚嘛用过，就是先扶持克里米亚的这内底的叛军，这叛军甲乌克兰的政府军早相战，相战伊就即摆俄罗斯即摆这罗西亚伊就有这个借口讲我就去维持和平，恁两边卖相战，卖相战，结果伊军队入来，这个拢甲占起来，所以变讲这领土就变实质。迄个罗西亚的占领的土地，所以伊即招你迄个乌克兰东边遮，伊阁用一届，就表示讲，这普丁这个人心机足重的，伊即马咧笑这个 NATO 甲笑这以西方为主的这总统这领袖讲，你看你摕我无办法嘛，对不对？所以伊安尼处理起来就是咱顶一届咱节目有讲。就是讲，普丁为啥要安尼做？因为对咱安尼看起来，咱来甲判断起来是，伊对这举动来讲，还是对迄个罗西亚的经济足不利的啦。是。但是伊硬要安尼做，一定有伊的理由是啥？是。就是讲，伊阁要想要阁摕到讲，这伊是共产世界，这除了西方世界，这国家的老大，因为这老大的这个权几乎要去互中国甲摕去啊！摕到这个权摕到这个话声，这老大这个权，这声势足大的，因为为啥？我拄啊，你看一寡资料的时阵其实咱家看中国一带一路，一带一路这一路啊，丝路这个路，这足侪是经过这个罗西亚、东欧这个国家，这个国家。这个国家真侪是咱进前拢，咱讲 CIS 啦，前苏联出来独立出来这个国家。万一罗西，咱怎啊看罗西亚这招若用成功，这个过去这个为遐个前苏联独立出来这个国家，因就即马就出来等，你知影？伊若即招落去用咧遐，安尼变讲，这一带一路顺势，因为即马中国你支持这一带一路支持了足辛苦的，伊就顺势来接收，和中国合作，再甲这一带一路搁接起来。所以我感觉伊内底心内可能有一个更较大的战略，你心内你想，但是这可能我唔知影讲，咱这美国的这个网友啦，还是欧洲这个网友有讲。摕到这进步无？因为毕竟普丁是 KGB 出来的，所以伊对西方的进步应该是受了足济传的。布丁即马出招看西欧国家要安怎反应。观众朋友，咱即马来看乌克兰甲罗西亚无拄好的历史。咱看到乌克兰是一个1991年独立的国家，为2013年开始，因想要甲欧盟合作，对岸呢甲罗西亚发生冲突哦。2014年的时阵，乌克兰的民众因到亲罗西亚的政府，新政府要甲欧盟
签协议，嘛想要加入北约。不过到2014这当，咱看到伫乌克兰东部这个顿巴斯的地区，两个省顿涅茨克甲卢甘斯克两个省宣布独立，甲乌克兰政府来对敌。2014年到2015年有一个明斯克协议，这是罗西亚、法国、乌克兰、德国签一个停火的这个协议，总是这个冲突悠然是咧继续。到去年到即马吼，罗西亚要求欧盟保证乌克兰未加入北约。不过美国是坚持讲乌克兰是一个主权独立的国家，有权利加入国际社会吼。咱请教吴老师。本地咱讲乌克兰是一个北约甲罗西亚中间春秋的所在，即马罗西亚承认两个共和国独立，敢会互即两个共和国变做迄个春秋的所在？我想吼，对迄个罗西亚来讲吼，伊过去吼，拢感觉吼乌克兰吼，包括咱即摆讲的即两个省，即两个所在吼，即个其实是传统上吼，伊的迄款领土，即句话其实咱台湾人听起来拢足共的。中国阿强嘛拢定来讲，台湾是即中国一部分。其实对于普丁来讲，其实伊嘛是感觉乌克兰吼，即全部地区其实过去吼拢是属于苏联的拥有的即个部分。所以咱看到讲，其实对伊来讲，伊就感觉讲，这是伊。传统上就是你是我的盟邦，但是你即摆我去其他的所在的时阵，对普丁来讲，对罗西亚来讲是一个无安全的部分。所以不管吼，这春秋春即个所在，也是完全拢叫食去。其实对伊来讲，伊感觉拢是无安全的部分。但是传统上咱嘛知影吼，伫苏联的时阵嘛有讲到，若是无乌克兰即个所在，其实这罗西亚是无法度讲伊是。欧洲甲亚洲的大国，因为伊就是希望会当横跨两个大洲的部分，所以咱看到讲，其实对罗西亚来讲，伊一直想要恢复过去迄种公营的部分。但是你看，伊过去的这段时间内底，伊不断在掠这个部分。但是吼，咱看到过去的冲突内底。迄明斯克协议内底，其实咱看到是一个停火协议。但是咱即摆看罗西亚伊嚟讲吼，你要先互即两个独立的国家，伊有一个自治的权利，我较轻退兵。但是对乌克兰来讲，伊讲你要先退兵，我较互伊一个自治的迄款权利。所以因两个伫即个过程内底，一直都无度，到底是你先退兵，我较互伊自治的位，还是讲你先？互伊自治的位，伊较袂愿意退兵。你感觉永远拢敲袂好势。永远拢敲袂好势。即个时阵，咱就看到啊，即个停火协议吼，甲过去国民党甲共产党伊嘛有签迄款停火协议，但是拢一直无法度执行。但是即摆吼，罗西亚入侵即个顿巴斯即个所在，其实咱看到，其实过去吼，伫苏联时阵，红军、白军嘛是伫即个所在拍起来。为什么拍起来？过去才有一个顿巴斯战役，其实因比如讲为着即个迄款。地缘政治上重要的位吼，因为过去这个所在要出海，就是爱有这个所在。第二，过去这个所在内底，咱看到吼，因为伊出产迄个煤矿吼，所以咱看到讲伊有需要这个所在。但是当然啦，即摆因为迄款气候变迁了，大家开始用迄款天然气、天然加速，所以对煤矿的迄款需求。较降低，所以顿巴斯这个所在，这两个这个独立的国家，伊会感觉讲，敢若无受到重视，所以伊会感觉讲，这对伊的部分，伊还佫加希望大家佫加较看者。第二个部分是讲，过去内底其实这个所在就是伫宗教上吼，伊较东正教吼，东正教是罗西亚因咧信的这个部分。所以因感觉因心内伊就感觉讲，因较活。罗西亚，伊毋是甲乌克兰较活的部分，所以长久以来吼，其实过去8当吼，其实在大细迄款摩擦吼，其实是定有的。但是即摆吼，因为讲罗西亚完全吼，就甲即个明斯克协议规个甲拆掉。国际社会哪有法度接受讲你无爱遵守协议的即个部分？你若会当允准伊无遵守协议的时阵，安尼以后对一个国家。会搁去遵守这签的条约，还是协议，这对国际社会
事是完全无法度接受的。是。所以咱看到讲，像即个所在，有签到即个明斯克协议，佮用掠破，无遵守的时阵，国际反应谁啊遮尔大？是。咱请教张教授吼，咱看到即个罗甘斯克甲顿内兹克这两个省，即马拢叫做人民共和国，伊有罗西亚甲支持，总是这些人敢袂烦恼讲，伊会变做一个加勒国家？其实伊本来就感觉做罗西亚人较好啊。哦。所以伊即马，但是直接吼罗西亚甲因吼为乌克兰撤掉吼，这就是国际化的侵略啦。所以咧，罗西亚就是吼为2014年开始吼。拢是即个支持因先独立，是独立，这是对国际化来讲是民族嘅家己解决自决，所以咧，这国际法上是有一定的地位啦。伊就是先互迄个人就是先独立，独立以后再搁公投两遍，先公投一遍独立，搁公投第二遍加入罗西亚，加入罗西亚，这是这个罗西亚受足久就是爱利用这个国际法的这个。伫这方面的规定问题的所在去达成伊把这个乌克兰这国家一地一地安尼撤掉的这种的目的啦。但是咧，伫这种的手段之下所以为2014年到即马已经战争讲实在已经8年啊。毋是即马拄开始战争，其实战争已经开始足久，只是咱拢较无注意尔啦。只是即马来讲，为虾米战争的规模也是讲为虾米最近为虾米这个消息变作较大？因为咧，伊两个所在就是互罗西亚支持，讲爱独立、爱反抗已经8年啊。8年经过8年伊就感觉讲即马时机已经到啊。这个伊个实力已经有够啊。在地的这个乌克兰中央政府的实力已经可以排除了差不多啊，所以咧，伊就是即马就是宣布独立，就是已经准备8年战了8年以后，伊感觉讲即马情势对有利，宣布独立。然后咧，罗西亚是派足侪军队伫这个乌克兰的北部，这个迄边就是监视乌克兰中央政府，假是乌克兰中央政府派军队来镇压这个。宣布独立的这两个所在罗西亚就是派兵讲，你假使一去镇压我就随攻击你。所以咧，我感觉乌克兰政府嘛是有考虑伊即马假使派兵去镇压就是直接甲罗西亚起冲突，安尼就是全面战争。所以这个消息昨昏开始到即马已经2天，到即马咱录影的时阵我还未听到这个乌克兰的中央政府派大军去。真正去镇压这个独立的这两个所在，就是伊无想要全面战争的意思。对，就是因为伊知影讲伊去派去这个罗西亚就是大军嘛来嘛，就变做全面战争。讲实在，这种内战已经足久啊啦，内战已经非常之久，所以咧，这个过去啊，大家知影讲乌克兰是苏联的一部分啦。所以咧，即马罗西亚就是对乌克兰因为以前是我的一部分嘛，所以规个乌克兰内部军队有偌济战力，然后有偌济机场，有偌济这个军事的这个设备，这个完全的这地理方式这个罗西亚拢足清楚，所以咧，伊咧作战的计划已经拢足详细。这是暗算好势啊！暗算足好势，所以咧，伊军事优势所以伊即马当然伊就大声。所以对咱台湾人来讲国际社会外交重要，但是外交要靠军事来支持啊。是这即马就是罗西亚为什么遐尔大声？因为伊有核子的武器，然后咧伊军事足强。所以伊当然是就压迫，但是伊即马即个乌克兰的军事会当讲虽然无法度甲规个罗西亚比，但是在地你来，我绝对把你甲拍到密密麻麻。甚至有伊个乌克兰的军事会当伫这8年的时间就把这两个独立所在甲消灭。即马就无这问题啊嘛，所以讲实在，当然啥人对，啥人唔对咱即马这无时间无够这个无法度甲大家报告。但是讲实在即马即种到的即马即种时间未来就是啥人的武力较强，啥人伫外交上伊的这个会当得到的物件一定是较济。
是，所以对咱台湾来讲，不管如何要增加国防这是实在是足重要，因为真正等这个外在的这个外来力量来拍咱的时阵还是要靠家己的力量。你看这个国际上爱甲这个制裁这个罗西亚嘛，但是咧实际上是毋是对罗西亚来讲，伊嘛有暗算这点嘛？这个都一个经济问题会互人处理，会互人这个反对但是上重要还是国防，还是军事啦。是。观众朋友，即马罗西亚对乌克兰的这个军事行动全世界在咧制裁咱来看制裁行动的内容。日本是对宣布独立的2个共和国的人停止发签证，冻结因的资产，嘛禁止做生意，而且嘛禁止罗西亚伫日本发行债券、股票，以及冻结甲罗西亚有交叉的66个人、16个团体伫日本的资产，而且严格审查对罗西亚输出武器。美国是冻结2间银行主权债券，罗西亚的头人甲因的家属伫美国的资产嘛去互冻结，而且禁止因入境。美国阁讲，若是军事行动搁较侪制裁又搁较侪。咱看到英国是针对普丁甲伊的好朋友冻结5间银行甲3个好野人伫英国的资产，嘛无要互伊入境。罗西亚伫英国股市的股票嘛停止交易。德国这是因是停止罗西亚经过德国的这个天然气的管线的审查。欧盟是针对投票赞成2个共和国独立的351个罗西亚国会议员甲27个威胁乌克兰领土的人士甲因冻结因的资产，嘛无要互伊入境。咱来请教郭老师，这的制裁行动敢有够？这是第一阶段啦，是，就是说来讲，咱即马因你谈判的时阵大家拢袂甲家己的底线拢掀起来，所以第一阶段先安尼。伊后壁佫有第2阶段、第3阶段，所以就是讲，第一阶段你若感觉会疼，你就开始撤兵，安尼就大家会使讲有啥物结果出来。若是第一个阶段落去，罗西亚无要插你，无咧插你，安尼伊就传第2阶段，还是安怎就是后壁佫有后续啦但是我是感觉讲，伊这第一阶段来讲的话，就是讲对罗西亚来讲这。无啥物对伊有足大影响啦，无啥就是因为伊若真正开始要拍的时阵，伊这物仔早就已经拢已经详细计划好啊。你要甲查封、甲冻结的话，遐早资产早就已经拢刷走啊。你个冻结拢冻结袂掉啊。因为为啥？因为罗西亚是已经有有优先的优势啊啦。有优先的优势，所以你即马是人已经行动，你再来靠着这再要甲冻结的时阵，已经时间已经伤晚。再来来讲，你甲做金融的制裁过去拢有，但是咧，当你甲做金融的制裁的时阵，你若无法度讲伊的迄个譬如讲你即马甲制裁国家，还是别个国家搁借钱互伊的时，你含借钱互这个国家嘛甲制裁落。安尼唔知有法度去制裁伊的金融的这个流动。所以你即马甲看就讲西方国家伊即马的制裁的这要件，就是讲无爱互伊用这个借口来在西方的这个市场去倾着钱来修正。倾着钱来断绝这个经济修正的这个方法。但是我甲你讲，伊安尼制裁，伊无制裁中国啊，因为中国嘛足好个啊，罗西亚甲中国搬钱就好啊嘛，对毋对？像你是爱去英国搬钱，爱去德国搬钱，对毋对？而且咱即马看起来来讲，伊即马真大一个对罗西亚的经济有迄个冲击的这是天然气的这个亚速港。北溪2号，北溪有2条，一条1号，一条2号。1号甲2号起做位，起做位。2号呢是1号的差不多3倍至4倍的这供给啦。所以伊传的加速足大。较大港就对。即马来讲
因为这为罗西亚牵出来，经过乌克兰然后牵入去德国。对。这天然气的假使其实是欧洲的需求啊，欧洲的需求，所以伊即马制裁，伊是讲我即马先甲2号先冻起来，但是伊无讲我要甲1号嘛冻起来啊，伊无甲讲北起1号嘛冻起来啊，是不是？所以照常袂，因为安那，因为你假使即个物啊吼，咱讲伊是。你烧钱也好，无烧钱也好，伊拢爱用嘛，对毋对？但是欧洲即马你找无替代即个方案嘛？美国若是讲我摕假使卖欧洲，安尼你爱扣偌济假使船，有法度载即个迄个冷冻的假使，为美国载到欧洲，即马无嘛？对毋对？所以其实洛西亚伊嘛看到即点，讲你毋敢甲我制裁遮啦。哦。郭老师，咱个问一个问题吼，因为即马要烧钱啦吼，天然气甲石油就起价，不过罗西亚钱就落价，这款的状况安怎来平衡？是因为吼，石油你起的这个速度比伊罗西亚你讲这个迄个货币的贬值的迄较紧啦。是，因为照我讲吼，罗西亚对外国你交易吼。应该是无咧用因的洛西亚的这个货币啦，拢转做美金嘛，是转做迄甚至转做比特币啦。是，但是因为大家拢紧张讲，因为要烧钱，所以变讲吼，黄金大家拢总咧买黄金，所以黄金起价啊。但是比特币就пад价啊。是，因为比特币伊变讲吼，比特币你搁爱交换。黄金是你战场的时阵，你摕着黄金到台拢会使换嘛，拢会使换。啊，比特币是一定爱到一个所在，伊有这个科技的时阵，伊才有法度去兑换吼别种的这个货币啦。是，是。所以我讲吼，因为乌克兰吼，洛西亚是安怎才想要效受乌克兰，因为因吼乌克兰的经济从以前就是变讲是迄个。洛西亚对欧洲的一个中介，伊是经济上好的时。为啥你讲乌克兰才切洛西亚？因为吼，伊咧列宁的时阵，迄时共产党我起来列宁的时阵，洛西亚是变讲这全苏联的这牛仓，结果苏联饥荒，但是就是乌克兰无饥荒哦，伊个生产足济。结果列宁甲所有的这牛市拢摕去分互别个州，结果害乌克兰饿死20万人。这世界，我之前有乌克兰的朋友，因讲因自迄早就切共产党切透透，就是这个国家来永远依赖共产党，因这个物啊就是永远就生产出来拢分互别人，因家己无法度累积这个资产。啊，搁爱另外一点就是讲，乌克兰咱爱会记啊，伊是乌海舰队呢。以前上大的吼，一次世界大战时阵，甲2次世界大战时阵，上大的罗西亚的军舰的舰队拢停在乌克兰。乌克兰拄啊，阁是罗西亚出乌海的这个港口的一个重要的所在，所以我讲，迄个罗西亚伊足想要甲乌克兰要甲摕起来。是，所以伊这已经是慢慢啊，一块一块，敢若你落围棋，一块一块慢慢啊，甲食起来。是。观众朋友，咱即卖全世界目睭紧在看，安怎对罗西亚的行动来反应？针对这个状况，咱台湾嘛唔是结果台湾的反应，咱即卖做对来看。Minister Wu is a champion of the historic U.S.-Taiwan partnership, so it is my honor to welcome him here to discuss democracy. 美国前国防部长艾斯培伫22时信专访外交部长吴钊燮，讲到台美关系甲中国威胁的问题。特别是最近俄乌紧张局势一直咧升悬，中国是毋是会来犯台，嘛引起担心。吴钊燮表示讲，中国的意图真明确，军事行动一直拢有，不过台湾无想要成做两岸冲突的这个抢渡的人。We don't want to provoke the Chinese actions against Taiwan. Taiwan is a peace-loving country, and we want to maintain our stable line of rhetorics. In thinking about the cross-strait relations, in our relations with the United States and other like-minded partners, we don't want to be a provocateur in a cross-strait conflict.
吴钊燮表示讲，台湾会做好准备来发展无对台的战力，还佫有自我防卫。嘛，感谢美国对台的军事支持。另外，伫经济方面，伊讲美国对台湾上好的保障，就是洽谈台美自由贸易协定 FTA。最近，台湾政府正致心乌克兰的情势，并且有讲到有即款的感受。国台办批评讲，这是自作多情，找机会咧变人。所谓感同身受完全是自作多情。台湾是中国领土不可分割的一部分，台湾问题纯属中国的内政。马晓光表示，民进党就乌克兰的问题，超工咧变人讲，这个中国的军事威胁。想讲要甲台湾的问题国际化，含伫台湾煽动反中、抗中。记者综合报道。观众朋友，咱一直咧讲，惊中国趁乌克兰的危机这个机会来对台湾动手吼。咱即摆来看一个民意调查的资料，台湾人感觉中共敢会武装攻击台湾？咱看到差不多4成2的人感觉无啥可能哦，而且有2成的人感觉完全无可能。咱即马来用政党的认同来看，支持民进党的人有6成6认为中国无可能攻击台湾。不过，咱看到认同中国国民党的人同款哦，嘛是6成6认为无可能哦。若是用年岁来看，年岁较低的人危机的意识较强。不过，大多数的人嘛是感觉无啥物可能会攻击台湾哦。若是用教育程度来看，教育程度愈悬的人危机意识愈强，总是。教育程度较悬国中的人嘛是同款，超过6成的人感觉中国无可能来攻击台湾。咱请教吴教授，你对这个资料看法是安怎？是，咱当然咱看到吼，过去中共一直是透过各种的威胁台湾的情形吼，不管是军机也好，军舰也好，不但安尼射台湾，还是透过外交手段。逼迫咱台湾的外交空间，也是透过因的发言人吼，不断地讲，这台湾是中国一部分。其实咱看到讲，过去咱台湾的迄款新闻吼，都已经有在报这物件。但讲遮尔久的时阵，可能会互一寡咱台湾的民众吼，会感觉讲，敢若这中共是不是敢若嘴讲的尔？尤其是吼。这段时间以来吼，尤其是乌克兰的危机吼，咱主持人我嘛问，这世界安尼制裁罗西亚到底有够无？其实足侪人的讲法就讲啊，你来看，就是美国无愿意出兵来保护迄个乌克兰，所以较会互罗西亚安尼。迄款情形，互伊愈来愈大胆。但是咱才知影吼，咱家己吼厝里栽一丛吼，较赢咧靠别人。为虾米？咱看到咱过去这段时间，不管是买武器也好，还是咱的迄款心理建设也好，全面国防也好，其实咱看国家吼，即摆不管是政府吼，尤其是外交部、国防部，因拢有随时来甲咱的民众报告中共对台湾的这做法。不管是扰乱选举也好，还是透过武器来威胁台湾也好，当然，咱国家互咱民众有遮尔大的信心，这当然是一件好代志。但是咱过去咱其实咱嘛看到美国人在跟咱交流的时阵，常常问咱台湾，若是真正有发生战争的时阵，台湾人敢会愿意就战场？其实这问法唔对，为什么讲唔对咧？因为若是讲。要烧战，无任何的国家也无任何人民会想要烧战。但是这个前提若是换做吼，若是中共来入侵台湾，咱台湾人愿意甲迄个枪，还是甲这武器摕起来上战场的部分。咱看到进前有一份调查吼，咱的台湾民主基金会有做一份调查，咱有8成的民众愿意来保护咱家己的国家。所以咱看到讲，虽然咱看到上新的这份调查内底，感觉讲中共无可能，也是迄个可能性较小，但是袂使讲完全来拍航口这个部分。为什么？因为中共吼，伊透过无共款的部分，已经无啥来入侵台湾。不管是咱透过咱台湾内底有一寡美班。也是透过一寡第5纵队，咱看到乌克兰内底乌东地区，就足侪迄款
迄个罗西亚市的这个反恐军一直伫内底在扰乱，所以其实咱看到讲到底有开战无？也是有入侵无？咱袂使干那看到军事顶头的行动尔，包括就咱咧去看着宣传啊，也是去看有去看透过这代理人的部分，其实咱看到是讲中共来进攻台湾。咱过去拢讲统战，其实已经做过足侪统战的工作。这就是咱讲套滥战争的这个模式吼，新的战争模式。是，为什么讲这套滥战争上重要？因为以后咱台湾人吼，会一寡迄款防卫的心吼会降低。啊，尤其是对到底是谁要来拍这场战争，吼，咱我讲了，你比如讲乌东地区，到底是先驻地？也是先撤军，照你来讲，撤军是无任何的条件，但是你即摆竟然甲画出这个条件出来，吼，咱亲像咱两岸的关系内底，足侪人讲啊，你先日九二共识，但是九二共识对中共来讲，伊就是一个中国的原则尔。最近有一本册叫《奔向战场》，一直咧恐吓咱台湾，到底是谁咧加害咱台湾的外交空间，咱中华民国的迄款。自我防卫的决心，这其实咱看到是讲，在拍人的话救人，这是上界废弃的所在。啊，轻伤就有路，啊无伤就是干那剩一寡，干那讲一寡543。啊，所以咱看到讲，这份调查当然对咱来讲是足重要。所以咱看到咱的蔡总统伫咱国安会伫这场的危机当中。一定爱随徛出来安打咱的人心的部分，啊包括咱的迄个外交部长，嘛是对外去讲出咱台湾的立场，爱谴责战争，谴责这因的立场，所以看到讲，必须要做出这款态度的部分。是，咱来请教高老师吼，这个图是做这个全面的武装冲突的这个调查吼，总是中国对台湾感受经济上的方式来攻击。其实中国对咱台湾的攻击是四面八方啦，唔是干那经济上啦，心理上啦，政治上啦，外交上啦，为大家角度拢咧拍压咱台湾嘛。对，过去咱这10年来，大家拢有感受到，所以但是呢，咱安尼讲起来就讲，咱看这份民调，差不多有32%的民众认为是无可能。是。但是你在认为无可能的中间，咱绝对袂使放下这个心理，就讲啊，伊袂甲咱拍，咱就拢袂使，拢就咧免传。反而是讲，咱在这个状况之下，爱颠倒讲爱传啊，更较实在。所以最近咱迄个政府有重新来教招嘛，啊，你若后备军人，你来拢爱登去训练，是毋是？所以就变讲，在这个状况下，伊乌东这边咧出代志，并无代表讲中国这边是大家徛来看伊反正伊嘛咧传所以社执委大赛，德国社执委大赛就警告讲，咱唔好因为讲乌东出代志，咱遮就感觉无代志来讲世界太平，唔是安尼讲咱家己反而爱更较警惕讲。有可能中国会趁这个乱的时间，来甲咱安怎？安怎无代表一定是战争，但是有可能你小规模，还是你倒位的一个区域，来甲咱了乱。是，咱即马已经讲飞行机逐工飞啊嘛，因的战机逐工飞啊嘛。对。啊，但是呢，你讲战机逐工飞，伊即马若派军舰队来逐工甲咱围的时阵，咱毋是更较切。对不对？所以我讲，咱一定要做准备，做了好。虽然讲美国要卖武器，卖足侪互咱，啊，咱的潜水舰嘛咧起，但是这拢爱时间，总爱时间。啊，中国伊是已经传好势啊，所以咱绝对袂使放下咱家己的这警戒心啦。一定讲袂拍，虽然袂拍，但是万一拍要安怎？咱一定要有这个心来，才对。啊，经济上我是感觉讲，在这乱的时间。总统出来讲，安抚人心啦，安抚人心，因为经济嘛是爱照行，对，经济爱照行，无经济咱台湾就拢落落去啊。是，而且我讲，咱即马经济是拄啊好起步上好的这几年，是起步上好，因为伊啥
中美贸易战继续嘛，无因为乌东战争，乌东这咧乱的时阵，中美贸易战嘛软落来，无啊，继续对中国继续。美国继续对中国咧实施制裁啊，对不对？所以这时阵，咱台湾的经济的这个制高点应该是上好的，尤其是科技业。所以蔡总统今仔国安会议内底嘛有宣布讲，咱要加入这明边日本、美国，咱就是用半导体甲科技产品卖出口落西亚来制裁因。是好，观众朋友。咱来看是安怎看到乌克兰，咱就会想到台湾。即马咱来看台湾甲乌克兰地缘政治的这个比较吼，咱看到乌克兰对敌的大国是罗西亚，咱台湾当然是中国啊。伫国际关系面顶，乌克兰是倚靠欧盟甲北约、欧美遮的国家，咱台湾吼会使讲是挺民主甲自由，甲民主自由国家，咱拢是好朋友啦。伫战略位置面顶，乌克兰吼因是较有欠点，因为因拢是平原甲南亚地吼各有5个省，甲罗西亚相换。咱台湾较特殊，是东亚第一岛链的这个大漳头的部分吼。伫这个针对德国的出入境的政策来讲，乌克兰禁止16岁到60岁的男性去罗西亚。若是中国人呢，有效的这个签证会使来台湾。伫国际盟约面顶，乌克兰有明斯克的协议，不过咱即摆看到，罗西亚无要遵守哦。啊，咱台湾有台湾关系法，美国的6项保证，以及美国即摆最新公布的印太战略，伫产业影响力面顶吼，咱台湾是拄则讲到的高科技的产业，啊，乌克兰是用天然气的遮的光线来维持因的产业的影响力。咱来请教吴老师吼，伫即个战略面顶吼，咱台湾甲乌克兰上大的争差伫倒位？是，咱看到哦，其实这张图足明显的，台湾的地缘政治的重要性非常的大。是。第二个，咱的科技的部分是国际需要，咱的需求，这是非常的大。是。上重要的是讲，咱看到美国有对有台湾关系和6项保证。是。哦，啊，对台湾来讲，啊，国成老师的迄款基德教授吼，迄芝加哥学派的迄款。迄个米尔斯海默，最近咧讲哦，台湾若受到威胁的话，美国一定会出兵。咱看到讲过去这段时间内底，乌克兰的危机顶头，大家拢咧讲啊，遐想要扰乱人心的人拢咧讲啥？讲美国绝对袂出兵去乌克兰。但是咱看到，美国即摆对台湾也好，对中国也好，其实台湾的重要性。是甲乌克兰是无共款的，为什么？这是无法度甲其他所在来比数的部分。咱敢会使讲，美国无派兵去乌克兰，无代表伊袂派兵来保护台湾，敢会使安尼讲？咱绝对会使安尼讲。为什么？你甲我讲过，芝加哥学派国成老师的基德教授就出来讲啊，美国一定会派兵来协防台湾。啊，但是咧，咱嘛看到讲，虽然有遮尔好的盟友吼，在支持咱台湾。咱嘛爱看到讲，为什么？因为咱有足好的科技，咱有足好的防疫，咱有足好的遮民主自由的阵线的遮朋友，所以咱看到是讲，颠倒过来吼，即摆中国是较危摇。为什么讲危摇？因为中美科技战了后，伊甲澳洲嘛处理了无好，伊无爱卖伊的煤，啊，伊即咱甲上买，甲乌克兰买，啊，伊的粮食的部分吼，因为咱知乌克兰是一个粮仓，啊粮仓的部分伊拢甲买啊，2011年了，这乌克兰就承认伊的一带一路加入的啊，啊所以因中国甲迄个乌克兰的关系实在是袂歹，但是颠倒过来，伊甲罗西亚到底伊的关系是要安怎？所以即摆中国小可危摇，但是上重要，今年是上海公报吼，美国甲中国签上海公报50周年的时间。50年前，尼克森走去中国，讲啥？就是要联合中国来制裁迄个罗西亚。啊，即摆
美国当然嘛是咧安尼想，就要希望这中国吼做伙来制裁罗西亚。所以咱看到讲，即摆中国足介要啊，到底伊要做啥物嘅选择？所以咱看到讲，其实吼，即摆台湾的重要性吼，为什么会提悬？过去内底可能大家可能无遮尔大自信心，但是咱看到讲，即届吼美国当然大家拢咧看中国要安怎做。啊，你若是对罗西亚的行为无任何发声，无任何制裁，无对着遮国际迄款盟邦的这款做法的时阵，安尼咱知影吼，联合国有5个安理会迄款成员，安尼变做安理会遮安全吼，遮稳定。主要是变做是内底有2个成员带咧乱的部分，所以咱看到讲，其实吼，西方国家会当出的招，会当出的牌非常的多，但是咱看到讲，对罗西亚来讲，也是对中国来讲，伊即摆会当选择的空间并无大，尤其是即摆世界吼团结伫美国的迄款领导之下吼，不管是北溪2号也好，也是经济制裁也好，美国有足侪武器会使来做即个的部分，所以咱看到讲台湾人爱有信心吼，千万袂使互即谣言来甲扰乱的部分。